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是我在隔离旅馆隔离的第二天，耶、我已经到台湾第三天了，不过今天算是隔离的第二天。然后现在时间应该是中午12点多，我早上6点就醒了，这时差我调得非常好，就是我昨天是4点醒，然后我就剪一整天的片，就5点开始剪一整天的片，就是那个从芝加哥飞回台湾的那个片，然后剪到晚上，然后我凌晨2点才睡，然后今天6点就醒来了，然后反正精神都很好。然后我现在在等饭店，就是柜台帮我把我今天中午订的外卖送到门前，他们应该是还没有送到，因为我刚刚打开门的时候就看到这个是我的防疫关怀包，应该是叫防疫关怀包吧，所以我想说现在就来跟你们一起开箱里面有什么。看起来是没有什么东西，因为就是我这样子望进去就觉得里面还蛮无聊的，就我之前看到很多人都有什么吃的，这看起来像没有什么吃的。好，卫生纸一包，谢谢。漂白水，谢谢，赞。然后有很多的，这是呕吐袋吗？不是，这是垃圾袋。还有这个哦，口罩，赞呢。我现在身边只剩一个 N95， 然后没有这种正常的口罩。哎，有吃的，这个是。清洁袋还不错，这样子我可以放在房间，就是换垃圾袋这样子，就不用打给柜台。然后这个是居家检疫隔离防疫暖心叮咛，叮。还有很多的这个，我很喜欢很棒哎。你们应该不知道，我是个很喜欢喝这种东西的人。我很知足，你看就这样就没了。但是我觉得还不错啊，就是还有这一些。我很喜欢吃燕麦，然后芝麻糊这些东西，这么好多哦，哇！这样子饿的时候就宵夜就可以冲一包来喝。对，这是马玉山的这个，还有黑芝麻糊、高仙山药。这个防疫包是在帮马玉山业配吗？还有。最后一个是香皂，谢谢，就没了。还有一个额温检测卡，怎么没有体温计啊？陪你一起。哦，有，这个就是检测我的额头温度的。好，这个我先把它放在我床头，等一下。谢谢高雄。那现在我们一起去看我的午餐到了没？希望到了，我还蛮饿的。我今天想吃汤面，所以我就订了汤面。我失望了，午餐还没有到。我现在要不要稍微给你们看一下我房间长什么样子？但是还蛮乱的哦。好，门进来呢，这边就是妈妈准备的零食柜，下面有他们饭店的体重计。这边有一个小冰箱，我那天蛋挞就是当天没有吃完，我就冰到隔天，然后就隔天就吃冰的这样子，因为很像没有微波炉。然后这边有超多卫生纸，就其实我是一个很不缺卫生纸的人现在。然后我的 OOTD 就是我的睡衣，配上一个就是我每次都在家穿的这个很舒服的裤子。这边有两个梳子，这两个梳子我都会用。保养品真的还蛮乱的，就是不好意思啊各位。我的小蛋，这是我的小蛋隐形眼镜，我只用娇生的透明隐形眼镜。然后对，这是我的化妆包，我之后再跟你们分享化妆包都放什么东西，还有保养品都带什么，因为如果我现在分享的话，我之后隔离影片的主题就没了。我妈帮我准备了蓝韵化妆棉，因为我刚刚说我需要。好，这是我的电子琴，这是我带练琴需要带的耳机，因为会吵到别人。然后，哦，这个东西，这个小神秘盒子，给你们偷看一下里面是什么。这是我在 Amazon 买的，里面就是我的首饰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屁，就是耳环。后面这边就是放项链。这一个我在我生日买的耳环，我才戴一次，它好像就坏掉了，超烂。
然后这边就是我剪片的地方，是真的是还蛮乱的，大家你们就多多担待一下。这个是我在看那个金秀贤的那个新剧，然后女主角我一直忘记女主角叫什么名字，女主角超正，声音超性感，好喜欢她。我的床就是你看棉被也没有折，然后这是我的睡衣，东西散落一地。这边这一个小桌子我放的就是我前一支影片在试用的这两个，我每天晚上洗完澡都会擦。然后这个是干洗发，然后床的这边这一个小桌子呢放了一个瑜伽垫，你看，但我现在都还没有打开来用，真的是不知道我这14天会不会，已经剩不到14天了，不知道我会不会把它打开来用。好，这边的这一个就是李干事，不是李长，是李干事给我的手机，因为我的手机没有办法插台湾的卡，只能在美国用。然后这边就是放了这个是干洗手，这个是想睡觉的药，如果睡不着可以吃，但是目前是没有这个困扰。这是过敏药，我已经吃了一颗了。然后这个是 inhaler， 目前也没有用到。放眼镜的，这是我的 AirPods。然后这个是眼睛干痒的时候可以点的。然后这边也有一个大镜子，给你们看一下厕所。厕所就是这样子。嗯，我还蛮喜欢厕所的。这一个是牛肉面的样子。其实我不吃牛肉，但是我喜欢喝汤，吃面。这个面是我喜欢的面，我忘了是哪一家。如果有人好奇的话，我再告诉你们。这个是可不可？对，我点的是白玉欧蕾。然后这边这一个叫做本玩家，我点的是明太子什么东西的，长这个样子，超好吃，看起来超好吃，有没有？哦，好香哦！我一定要跟你们讲，就是我以前在台湾生活的时候，就是不觉得，就是哦，就是天天能够吃到很多好吃的食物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，就觉得很理所当然。但是真的，就是你从国外回来之后，你就会觉得说，真的很幸福，你知道每一餐都很期待，就是可以吃什么的感觉哦。真的是很兴奋啊，你们懂吗？好啊，这个是吃播。嗯，很好吃哎，我这个很像是叫炙烧明太子，这个是干贝吗？嗯，是干贝。哦，吓死人。嗯，很好吃。我现在要卫生纸。啊，这个汤，哇，好香啊！嗯，汤还很热哎。哇！这个汤好好喝啊，嗯，喝这个白玉欧蕾，还蛮好喝的。满分10分的话，我觉得我会给到9分，原因是因为它的珍珠，它珍珠很 Q 哎。这个奶茶的部分我觉得就是很正常，就是好喝的奶茶差不多好像都这样子，但是我喜欢的是它的珍珠。嗯，我点的是微糖小冰。每天都需要回复简讯一，对吧？一，一切正常请回一，赞。哦，看起来很好吃哎，长这个样子，哇哦！我吃一口哈，嗯，本玩家的东西都好好吃哦，嗯，
不过要我说的话，我觉得昨天的那个更好吃，那个明太子炙烧。嗯，这蛋可以再有味道一点，但是肉是很有味道的。面怎么这么少？哇，看起来好丰盛啊！我喜欢，够辣够酸。哇，这意面好好吃哦，我还蛮推的，大家。这个叫泰式酸辣锅烧，然后是这个这一间店的。噔噔，最后一口。嗯，看到你了，啊，啊，这里这里这里，看到了，你们看，我已经吃完了，就剩一点点汤，然后姜啊，然后叶子啊，对，嗯。好饱，吃饱了，嗯，赞，推荐大家喜欢吃酸辣的，可以点点看这个。但辣不是你们不能接受的辣，我甚至觉得它比肯德基的椒麻鸡还不辣，但是就是有辣的感觉，然后酸的话也不会到那种酸到你不能接受，嗯，我觉得味道是我很喜欢的。噔噔，这个是我的甜点。因为我真的吃不太下，就是正餐的，就是因为我每次中午都吃还蛮多的，所以我通常一天就是最近一天吃一餐而已。但是我就很口渴，我就想要吃刨冰，所以我点了刨冰。我超爱刨冰，我就喜欢那种吃起来咬起来很脆的东西，像是冰块啊，还有刨冰。哦，真的太爱刨冰。OK， 这里有给这个是黑糖。我点的这家叫做冷冰心的样子，应该是吧，没有讲错。然后它里面本身已经有附芋头了，但是我又加点了芋头，然后地瓜圆、芋圆还有地瓜，对。好，哦，哇，刨冰，哇，超爽，嗯，哇，嗯，打给你哈，你等下再接，我在录音。Okay. 拜拜。哦，是我太香包了还是怎样？现在的泡面里面是可以放牛肉的吗？我都不知道，这也太香了吧！他现在时间呢，其实是8:18。我用了 Justin 很丑的照片当我的荧幕保护，不能给大家看。但他等一下说我出卖他。我这么早吃这个泡面，原因是饭店都有规定的送餐时间。我起来的时候是早上快7:30，那他们是7:30会准时开始送餐，所以
对，但我今天又很饿，我没有办法忍到中午，我想说我就来煮个泡面，因为我妈妈有帮我准备一些泡面，然后我到现在都还没有吃过。大家会不会每天就是看到我穿这个睡衣，看到傻眼？我只带了两件睡衣，一件这个的，一个是白色的。哇，好香啊！不知道吃完这个我还有没有办法吃下午餐。你们看，我就把汤喝完了。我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爱喝汤的人。所以就是泡面的汤好不好喝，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我觉得还不错。吃饱了，啊，这样午餐还吃得下吗？感觉吃不下，但是可能可以吃个甜点、喝个饮料之类的。哎呀，大家现在来跟我一起化个妆吧。我刚前面上好了。保养品那一些的，我带回来这个兰蔻的这个试用包，这是我在 Sephora 买东西的时候，就是可以选三样赠品，然后对，我就想说来试试看，因为我很久很久没有用兰蔻的粉底液了。来试哪一个颜色好呢？我的颜色应该是220吧，这个太粉了，我不喜欢偏粉的粉底液。好，220。我从美国还带回蛮多小试用包的，因为平常就是没有在试用。这个是我那时候生日的时候 Sephora 就是可以选生日礼物，刚才上面有写。这个是里面这个就是蜜粉，小的旅行的蜜粉，我觉得很好哎，因为我不是超爱他们家的蜜粉的嘛，然后有个旅行装，这样很不错。然后这个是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哦，这是 primer 哎，好可爱哦，好小，你们看。这个这样子，我们现在就来试用兰蔻的这个，不知道好不好用。But everyone needs something. 先挤这样子，这颜色应该可以吧？这样一包差不多上一次妆，刚刚好，就脸颊脖子。上完一层长这个样子，我现在拉近给你们看我上完粉底液的样子，这样够近吗？妆效是这个样子，我觉得非常的贴妆哎。还蛮喜欢的，我会有考虑去买这一瓶。我带回台湾的粉底液有两个，一个是 GA 的 Power Fabric， 你们都知道那是我的最爱，就是第一名。然后还有一个是 CT 的粉底液，然后第三个粉底液不算是我带回来的，是我在机场免税店买的，就是上一次影片试的那一个 Chanel 的粉底液这样子。今天遮瑕膏呢，用 GA 这个好了，这也是我非常喜欢的遮瑕膏。这就是比较水润感的，我遮瑕膏就是这样子擦，1、2、3、4个地方而已。那我擦完遮瑕膏，不会马上把它拍开，除非就是我还蛮急的，我会让它就是在这边一下子，这样子等一下会稍微比较遮瑕一点。那我们在等待的时间来喝个马古，这个是，它叫什么啊？芒果，天哪，我忘记它的名字了，芝芝芒果。我觉得很好喝耶，现在好像只剩这样子。我喝了这么多，我刚刚一送到之后我就喝了，马上喝了大概差不多这样子。对，然后想说留一点跟你们分享，虽然你们应该也不需要我跟你们分享，在台湾很红吧，我看到很多人都在喝这个，现在已经过了那个
超流了，刚好我回来，我有办法喝到。给你们看我上完这个遮瑕膏，它不算是遮瑕，很遮瑕型的，所以你们看还是可以看得到我的黑眼圈，但是已经比之前好了。哇、wow, 小洛香煎。然后最近好像还蛮多人问我说我的眼影最近是怎么画的，我的眼影最近呢就是很无聊，就是这个 Tom Ford 的 Honeymoon，我记得我之前有分享过，但是我又不确定，所以今天再讲一次。里面四色非常简单，就是属于我这种懒人，就是手残手在用的。我先沾这个比较深的颜色，直接刷在我眼皮上，然后接下来我会沾这一个比较浅的粉红色，刷在双眼皮的部位，你就是随便刷。完全没有任何技巧，粗暴的把它刷上去。你们看我的刷子，我就是只有 一组而已，我就是 Sigma 的刷子，就是从以前都用到现在。然后就是这种上亮片的刷子，我也就只有它，所以我都是用一个颜色之后，我就把它就粘在那个卫生纸上面，把那个颜色弄掉这样子。因为之前有人问过我说，这样一直用同一个刷子粘不同颜色，这样子不会就脏掉之类的吗？不会，真的不会。然后再来，我会用这一个颜色上在我下面眼睛下面，各位，再来用这一个最深的颜色上在眼尾，这个是深紫色，是紫色吧，好，就把它叠在眼皮中间，就这样子直接叠上去，其实不用镜子也可以叠得出来。中间最后一个步骤就是把刚刚涂出去的部分给清干净，我就是用白色，就是任何一个白色都可以，就这样子刷你的眼睛的周围，把刚涂出去的颜色给刷掉。我刚刚去后面把我的眼线补好了，我用的眼线是 Kat Von D Tattoo Liner， 这应该是我第四支了，我非常非常的推荐这个眼线液，长这个样子，我用的假睫毛的这个是 Shiseido 的，然后这个我通常会夹两次，另外这个夹第二次，这个是无印良品的。眼睫毛刷好就长这样，除了刚刚那个之外，还有这两个东西一样都是试用包。然后最后要喷那个定妆喷雾或是保湿喷雾，我每次回台湾都会带这一瓶，因为台湾就是比较热嘛，妆比较可能会溶掉。我带的这个是 Urban Decay 的，这个我个人就是在美国的时候基本上是不喷它的，而且我很不喜欢它的味道，我觉得它的味道很臭，超臭，可能就是口水味吧，但是我给 Justin 闻，他不觉得很臭，但是我就觉得真的很臭。要先摇一摇的样子。好，哦，光这样闻就闻到那个味道。我每次喷这个都要闭气，然后我现在口红还没擦，是因为我的口红今天要来用公关寄给我的口红，我自己还蛮期待的，我连包装都还没有拆开。对，我弟弟帮我拿到了防疫旅馆，然后防疫旅馆送上来给我的，是爱的迫降里面一针欧尼擦的口红的品牌，叫做 More Art。 好，我们现在一起来打开。 OK， 我想说跟你们分享好不好用。有四个口红，然后这个是什么我不知道。哇，他们还写过我一封信，哎，
他们说有送我一个卸妆膏，就是有付给我一个卸妆膏，希望我会喜欢。哦，怎么那么好啊，他们真是可爱。那我来跟你们分享这个 MoArt 的唇膏口红，这是他们寄给我的四个颜色 R1 R2 R3 跟 R4。好，我现在先来把这个 R1 试在我手上给你们看。先跟你们讲，就是因为我就是开频道到现在，就是我没有接过任何就是口红的公关品，就所以我从来没有试过色给我自己或是任何人看过。所以就如果我等下试色试得很丑的话，请各位见谅。还有这个寄给我的公关，就不好意思，我先试 R1。颜色长这个样子，再后擦，它的质地很滑顺哎。好，再来是 R2， 这个是 R2， 它比较粉红色，就是比较像那种玫瑰花的感觉，就比较少女。我好像没什么这种很粉的唇膏，这应该是我第一支，我通常都是偏向这种颜色。二三，我擦在这里。这一个是 R3 的颜色，这样子看起来其实这颜色就是比较深的粉红，比较浅的粉红，跟这个比较橘红，对吧？这个有点像砖橘红的感觉。再来 R4。我跟你们讲，我是一个口红很少的人，就是之前不是有人在 Instagram 上面要看，想要看我是有哪些口红吗？我总共只有十支口红，就是我朋友就私讯我说，你怎么只有十支口红？他们就觉得很不可思议。好，现在来擦 R4， 这个这样子看起来是比较正红色，对吧？来，我试在这里哈。对，就是比较正红色。虽然我试的很歪斜，不过这个颜色应该你们看得很清楚，对吧？我现在来选一支擦在我嘴巴上，我觉得我最喜欢的是 R1 呢，你们不觉得吗？我觉得这个颜色是最适合我的颜色。我们现在来擦擦看 R1。噔噔噔噔，它的质地很滑顺哎。现在擦了下唇，上唇稍微擦一点。我还蛮喜欢的。它没有什么味道，它的味道就是那种唇膏会有的味道，没有什么香味。在阳光下，唇膏的颜色长这样子。我这样子看这个镜头，我觉得很好看。然后手上的颜色长这样子，这样子应该比较明显吧，对吧？我很喜欢这个 R1 的颜色，我觉得它之后会变成我常常在影片里面擦的颜色，主要是它的质地很好。拉近给你们看。我今天穿的这个上衣一样是 Petite Studio 的，然后这样子，耶、yeah! ！各位，我的绿咖喱，泰式绿咖喱到了，这是我晚餐。我们来一起开箱我的食物吧。然后我来剪我的片，就是我隔离的第一支影片。好，白饭跟绿咖喱。那个是什么？我真的傻眼，这个不是我点的啊，我没有点炒饭。它上面也没有写那个房号，我要去打给柜台，怎么会送错呢？这我门外很像有就是送错的餐店哎，对对对，就是我没有订，我看，对我只有订一份，然后另外一个是好像是炒饭之类的，对，我没有订炒饭。哇，天哪，好香，好香，太香了吧！
先照起来。哇，天哪！嗯，很好吃。嗯，我今天这间叫什么？跟我昨天吃的意面一样，是太巧八十。我刚刚在点餐之前在跟大家直播，我跟大家说好，我要吃晚餐的时候要跟他们直播，所以我现在要来直播。嗯，直播。你看，不辣，不辣，它一点点辣，应该算是小辣。午餐我今天没有吃午餐，再点一个，已经不行了，因为现在已经超过六点半了。它只有六点半的时候会送餐。转行做吃播，最近这隔离的日子可能就是做吃播。饭太少了，我真的不知道，不然我就点两碗饭了。会拍影片吗？我有拍。饭店有什么设施吗？你说我的房间里吗？对，饭真的太少，不行。我真的很爱吃饭，我是饭桶。嗨大家，我刚刚吃完晚餐之后，我就是在 Instagram 上面跟大家直播聊天，就是其实没有聊什么多特别，就是的话题，没有聊什么多特别的话题，就是一直在聊废话这样子。然后下一次影片，我就会跟大家分享像我带回来的化妆品跟保养品这样子。不过行李箱的话，我真的是看过去，发觉是没有什么好分享的，因为行李箱我带的就是一些衣服而已，就是真的是没有什么可以跟你们分享的东西。但等我回去美国的时候，我会跟你们分享我从台湾带了什么东西回去这样子。哦，我现在想要特别跟你们分享，因为我要去洗头，我想跟你们分享我带回来的，用头发的有什么东西。我带回来用头发的是 Aveda 的洗发精跟润发乳，不过现在因为就是这个饭店它本身就有附洗发精跟润发乳那些的，所以我这个就是没有用。然后还有这个头皮滋养液，我上次 vlog 有分享过，我是觉得它还算有用，但是你要持之以恒的用。然后洗发精跟润发乳其实我用了没有什么太大的感受，对，尤其是洗发精我觉得它很难起泡，可能是成分太天然了。然后这个是摩洛哥发油，对，我从高三就开始在用这个牌子的发油，我非常非常的推荐跟非常喜欢这个发油。然后现在我来到浴室给你们看，我带回来那个头皮去角质的是这个是 Vivian 跟我推荐的，然后我一用就觉得说，哇，原来把头皮洗干净是这么一回事。就是以前虽然有就是有好好洗头，但是就用这个去角质是完全就是另外一件事情欸。用这个我就是在洗发精，用洗发精之前用，对，然后按摩到我爽，就是按摩到你开心之后，你把它冲掉，然后再用洗发精，再用润发乳这样子，这个真的很赞，非常推。另外一个，这个是摩洛哥的护发，这个我也觉得非常好用，但是我还蛮省着用它的，因为我不想要太快把它用完这样子。这一罐其实我也用蛮久了的，反正我带的用头发的产品差不多是这样子而已，没有其他的了。好，那就下一次影片再跟你们分享我其他带的东西。OK， 那我们下一次影片见，大家拜拜！谢谢你们看这一次影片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拜拜。